书，私自收藏的情书，少年的我想倾诉什么感触，迷失森林的小路，会不会遇到迷路，故事拉开序幕，星光拨开最神秘的雾，天气交替旋转无辜，忽恍忽惚听谁在哭，月光停住窗外的植物，遇到孩子气的人物，谁会救赎我孤独，迷失的童话里的公主站在光明处，我戴上和